大家好，我们接着上一个棋迷热线再跟大家探讨啊，这个过宫炮啊，炮二平六，炮八平五，马二进三，马八进七，车一平二，车九进一，车二进四，炮九平四啊，左车右移，左车右移啊，抓炮。一开始这个棋迷提的问题是四六进五啊，结果我们讲了有一个车二进二啊，这个打马叫将的棋。那这个棋迷提问，走四四进五啊，怎么样？四四进五，这个马二进三仍然是正着，而且同时要引诱逢棋车二平七。我们大家对这个车二平七是不是很熟悉啊？在顺炮里面也有一个这样抓的棋。这样加，你看你这个车走了多少步啊，对不对？一步、两步、三步，如果要吃四步，等一下打还要五步、六步，这个违反了布局的原则啊。那么下到这里，这个肯定黑棋就不可以按刚才这样，因为这个打马不是叫将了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个黑棋是有很多办法呀。大概我们看一看，黑棋是双车马炮四个子加上中炮。都可以对这个马进行掩护，而你这个逢棋啊，三个大子没有开出来，对不对？这个你就是吃过来，他从中用龙车是进一也是保住了，对不对？车也保住了，炮也保住了，他根本是不会害怕，对不对？当然车是进一也有违反布局原则的嫌疑，对不对？一步两步三步，是不是这个时候可以从中用龙的走一个炮二平一，对不对？炮二平一，我下步要出车啊，是不是啊？现在要出车，你要如果是走马八进七，这个是啊正常出子，对不对？马八进七，我车一，车一进二，车一平二啊。你要在这个时候用车四，我再用车二进二这样保啊，这样我的这个车就没有浪费步数啊。如果是车六进一保，感觉这个车连走三步是不太爽啊。假如你要走什么这样走，对不对？这样走，当然我可以先出车啊。你要吃啊，我再来考虑啊，用这个车保，用这个车保都可以。下面用炮来打啊，当然用这个车保呢，有多一个炮五推一来打啊，这个都是可以的。啊，如果你还按原计法啊，这样啊，或者是你先吃啊，你要先吃。我也可以先做，对不对？现在你要吃马，我就吃炮，对不对？你要吃马，我就吃炮。这样的话，你在先手的话下成这个样子，啊，应该是不太好啊，不太好。如果你再这样打，那么我再这样保，对不对？现在你这个啊，这个时候我也可以考虑这个保啊。为什么呢？这个我还有这里还有一个先招，是吧？对不对？这个时候我可以考虑这样吧，因为我这个车有压马的先兆，你还在动马，你一动马我啊，你一动马我再炮二推一再来打啊。现在要打你这个车来回来回的，你还要不停的跑吧，是吧？打一下吧，你这个车还是有还在险地，对不对？下面要打车一，应该是要打死车，是不是？这个啊，请大家一定要注意啊，你这个右车不能这样连续走几步啊，这个也是一个中局的啊。缠斗的能力大家一定要养成习惯。现在对那个开局啊，有的棋迷研究的太多了啊，不要研究那么多啊，这个加强中局和残局的训练比你把所有的布局都搞透来要强得多。比赛啊，如果是说要比赛，当然你如果是属于爱好的话，这全盘研究啊，就像我一样啊，我平时也不下棋，专门研究所有的布局啊。这个啊，就跟这个棋迷啊，我们聊到这里吧啊，这个就是一个常用手段而已啊，常用手段而已。这个需要平棋什么时候都不是好棋啊，连走很多一步啊。那么还有一个双炮过河啊，这个都是中局跟开局没什么关系啊。马八进七，马二进三啊，车九平八，平七进一，卒七进一。马八进七，马二进三，车一平二，炮二进四，兵五进一，炮八进四，马七进六，啊不，车九进一，炮平三啊，象棋进九，车一平二，
居酒平六，下到这里双方照谱而行啊。啊，就是在这里啊，我们就是演变了一种老实的马七进六啊。当然，啊，这个黑棋啊，黑棋硬起来是比较头痛的啊。如果是大家都是业余选手，我建议可以走马七进六啊。当然，传统的兵五进一啊，或者是吃马的都有啊。这个马七进六啊，我们讲座中讲了，这个不能打啊，啊，不能用车子，要用炮打。啊，就下到这里的时候，为什么这个 G2 进一是正招啊？其他的都不能走啊，其他都不能走，这个吃马都不能走啊。G2进一迅速开中自己的大石啊，那个棋迷讲的是马三进五，准备马五进四啊，来威胁这个兵这样打过来。